这就是那个来到了高黎贡山，就要到这大山的深处泡泡温泉，泡泡脚，看看这个房子是政府刚盖起来的，还没有投入使用，不过这房子是要收费的，室内的肯定要钱，但现在这个室外的就这么一个池子，这个是露天的池子，免费，你可以在里边泡脚，也可以泡身子，温泉的温度很高，要有一根凉水管随时注入，才能够达到泡脚的温度，否则呀就要烫猪蹄了。上午来时一路都下着雨，中途下的还很大，可吃完饭我们出来的时候居然雨过天晴了，而且还很暴晒，看这哥们儿打着伞泡着脚，真是温暖到家了。在这山上，大自然赋予了你一切所需要的东西，赋予了人们一个完整的生物链，要什么有什么，但最终却败给了科学，因为科学，人们忘记了本能，鄙视了劳动，偏信科学能给予一切，但最终人类会毁在科学的手中，这是现代人类无法抗拒的。累不累？我可累，不累，我不累，那也可以，我也尽力。